耀文。哎，我看不到。生日快乐，耀文！生日快乐 ！Happy birthday！Happy birthday！ 然后今天是你的生日，但是呢，啊，我们觉得很遗憾，今天没有能在你面前给你，是的，端上蛋糕，然后给你切蛋糕，然后给让你看你许愿过生日。但是也很为你开心，然后这一年你又成长了不少。我们三个现在刚在校园里相聚，干嘛？是的，风这么大吗？确实这年北京风有点大。总之希望你这新的一岁可以做自己想做的事情，多的哥哥就不说了啊，对，然后回去再说，回去请你吃饭。太棒了，马哥。Hello， 耀文弟弟，然后今年已经十七岁了，不知不觉已经看了你十七年了啊，不是，对不起，我会说话呀。从出生。说实话，确实这段时间在学校影响大家的，然后想我们七个人赶紧见面，然后你自己一个人上课有没有很孤单？但是不要孤单，我们一直在你身旁。吓人的，我还没说完呢。然后自己上舞蹈课也不要太累了，然后自己上编曲课也要很认真上，然后把这件都要我过去了，哥加油。哦对，不要偷偷内卷哦，我们是和平一族，还有不要偷偷长高，我们要一起长高，好吧？挺好的，挺好的，我就好好的吧，然后注意身体，再追寻自己要去。拜拜！生日快乐！恭喜七岁生！这风吹的，唱个生日快乐歌，三二一！祝你生日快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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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，说实话，百感交集。